螺丝刀手中拿，就想去你家修点啥？大家好，我是小云。今天我们修粉丝寄修的兄弟8250彩色打印机，它还有一台惠普277的啊，那个是50.0.C0。这个机器还可以啊，没有摔破。277那个盖板的一个角摔坏了，但是不影响使用啊。我们今天先来看这个。外观已经清洁了啊，有一些碳粉。然后像我们收到这种寄修的机器啊，一定要打开检查一下。为啥说要检查一下？因为它是远方来的快递，咱实话实说啊，有些东西它不给你那个好好的拿，有可能它摔。所以说像全是原装粉盒。所以说像我们收到机器以后，先把这个粉盒拿出来，这粉盒不错啊，原装没灌过粉的。然后再看一下鼓，是不是有问题啊？就是防止运输途中，如果要是掉落一些别的东西，容易把这个粉盒或吸鼓弄伤。所以说我们收到的时候一定要检查一下。这个是没问题的。这上面有一些残粉，这种残粉尽量不要吹啊，哪儿都是。就是拿小湿毛巾，然后你擦一下就完事了，就这么简单。然后一定要看一下鼓上有没有异物啊。它这是可拆卸的啊，就看见了，有个拎手。你方便的话，你就把它拎出来。粉都不多，但是都是原装的。看到吗？这是原装的，原装的它也漏墨。鼓也没问题。然后看一下鼓，没有问题，我们就把它装好。你也可以那个啥，把这个手柄打开，然后拖着这个蓝色的，外面也是蓝色的，把它往上抬。然后这个粉盒和鼓啊，这是鼓，全是原装的。这套组件你就能拿下来，然后你就挨个检查一下子。有很多人问我，你修机器的时候为什么把上面的这个碳粉都擦一下？一个是干净，二一个是机器工作起来它有风扇，你知道吧？这些碳粉就容易被风扇吹出来，所以说影响环境，影响健康啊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它都是可拆卸的，看见这个了吗？这是转运带，把转运带往上一提，然后顺着这滑道就往外滑就行。这么丑，这应该是刮不干净啊。这是红色鼓上是粉盒上应该有问题，别处我没看到。我们先把这边缘都清一下。为啥说是粉盒上的呢？啊，我们来看一下这点儿，1、2、3、4、5，鼓应该比它粗，所以说这像磁轨的间距，所以说粉盒这么粗磁轨，然后鼓是这么粗，它这么粗的一圈应该到这个位置，而不是这么短，所以说我判断是粉盒上的。然后这个道子是转运带的问题，还是应该我怀疑是转运带，转运带刮板刮不净。
你先放到一边。然后这里头还有一个配件，也是拉出来。这个透明的是废粉满了，它就泡废粉盒满啊，把它一倒就能清净。这个是没有芯片的，就是凭这个眼睛检测。让我们看一下，一擦就干净。齿轮呢？那试刮板，这样式转是对的。它刮不净了，发现了吗？没怎么用，但刮不净，看。我们后期再说吧，然后再检查一下机器里头。机器里头还是挺干净的啊，红色漏了一些墨。这机器真是没咋用啊。清洁好以后，那你就把配件复位，然后再开机检测啊！一定要，如果你收到的是机修，建议你像我这么操作。比如说磕着了、碰着了、掉了一个东西，然后你一转，转一带有可能就废了，鼓有可能就废了。然后再把这个鼓和粉盒组件拿过来。刚才我说的是红色粉盒有问题是吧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哎，正常。啊，这儿看到了？这个是什么东西？水是什么玩意儿？清洁一下啊，还行，一擦就掉。一定要清洁干净啊，然后等它干，一定要等它阴干。这应该是吊上的水渍，然后你再转。这磁管这是有问题吗？怎么有油呢？这儿，看又粘上来。整的还不少呢，现在还不是一点儿了呢。应该是没干透啊，我们等一会儿。
看着这颜色都不对。等一会儿吧。看一下。明显这个颜色不一样啊。再等会儿吧。原装没加过粉。就瞅这一片一片，是不是跟两边不一样？现在应该是干透了，转转还行，过去了。如果你这机器是冬天到的啊，我建议你收到机器别直接开机，放上半天，然后像我这样检查以后再开机。我这是昨天到的啊，昨天晚上有别的事就没弄，完了今天晚上弄的。像这种情况我们再开机，插上电源线。自动开机了。之前非法关机了，这是。像这种按键的啊，不是那种开关式的，不是那种开关式的，这种按键式的。如果你不正常关机，接通电源就会出现这种情况。问题咔咔响，发来时咨询过，就是后面咔咔响，这都不用试了。通电以后出现异响，就不要让机器再工作了啊，因为你在工作的话，有可能没有坏配件，但是你等它预热完，或者是你测试液打完以后，很多齿轮会磨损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太大了。听这声应该是后面的。由于时间关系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我是小云，拜拜。